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拜托了妈妈。今天就有一位来挑战我们拜托了妈妈的，就是我们的育儿挑战官孙健。欢迎孙健。剧中他是一个演绎能力极强的演员，塑造了许多深入人心的形象。幕后他是一位两岁宝宝的妈妈，带娃凡事希望尽心尽力。他就是今天的育儿挑战官孙健。从谈恋爱跟蔡远航上近距离，然后呢，结了婚前去超访，结了婚对去超访，然后独家也是给了近距离，然后怀孕，我就是为了你怀孕才做了拜托了妈妈。哇！我的天哪！天姐，你今天没拿麝香大虾来上个礼啥的？真的，奶粉都拿走。那天姐这次呢又来挑战了，那我们这边呢也是由我们的未来守护官来给我们坐镇，就是北京美中医和妇儿医院大儿科主任，儿科主任医师李英女主任。好，欢迎您。太时尚了，也是伴随我们节目一起长大，来过好多年了。对，首先我们要跟刷刷朋友圈，我作为一个新人，把主持人后半段话抢了，是什么后果吗？我明年再见了，亲爱的们。我们今天的刷刷朋友圈啊，我会把朋友圈大家的一些烦恼都拎出来，然后问问嘉宾，看看是不是作为明星就没有什么烦恼。实际上是这样的吗？第一个问题是，觉得自己是个好妈妈吗？A 常常这样想 ，B 有时候，所以不如我预想的那么好。只能选一个。选 C 啊。不如我预想的那么好。对，比如我辅食加的很晚，然后那个肉加的很晚，然后包括就是对孩子的培养，我认为我应该一天24小时的陪伴他，在他清醒的时候时时刻刻的去教育他、引导他，但是我其实并没有做到。要求太高了。我还有工作呀，我还要处理事儿啊，还想帮他买衣服、买玩具、买书，然后等等一些东西，还有自己生活。你老公蔡远航怎么评价？他觉得你是个完美妈妈吗？他觉得他自己是个完美父亲。他应该是这样的性格，感觉。我觉得你的内疚一定来自于你老公，我就没见过这样的男的，特细心。对。那这样我问一下李主任，他该内疚吗？对，我觉得其实应该孙倩是自己，你对自己的要求太完美了。我觉得你这个已经做得很好了。像现在年轻人啊，很少就是说他们把自己全部的精力，那么24小时希望陪在孩子身边，很多的就是说把孩子哦交给月嫂啊，那个时候告诉阿姨说这个时候该给孩子做操了，该给孩子做辅助了，都让别人干。对，我现在觉得孙倩又特别忙，你都把全部的精力给孩子了，我觉得自己你不要对自己要求太高了。人家就谦虚一下，咱还真给人解答了。来，我们看看第二个啊。最近一次和丈夫单独相处是 A 谈谈孩子， B 互相拥抱， C 忘了不知道有多久没有单独相处了。这个其实应该是 A 和 B 都有。真的？对，是不是拥抱着互相谈谈孩子？不是，太不浪漫了吧。是，就是为了参加这个节目，远航特意送我去机场，在机场的时候互相拥抱了一下，那算不算单独相处？如果那个不算的话，其实我们真正意义上单独相处真的是去谈孩子。就是他说我们出去散步吧，我说好，然后我们出去说哇，好像没有两个人一起了，好轻松啊，然后聊着聊着还在聊着孩子。对。你有没有觉得这样不像以前那么浪漫了？没有，特别珍惜两个人单独在一块儿的时光，特别想偷偷出来谈恋爱。他有没有抱怨就是你有了孩子以后对他的那个关心少了？好像前两天他真的说过这么一句类似的话，大概意思就是说你看你最近这一年心里都只有孩子没有我了，大概就这么一句话。是吧？但是我很自责的是其实都没听进去。我那比较过分，就是老想着孩子，我老公都说了好几次吃香蕉过敏，我还给了香蕉，就真的生气了。来看一下第三个，你认为每天亲吻孩子就是对他的爱吗？哎呀，怎么说呢，好纠结呀。我的宝宝在1岁之前，我是好爱他，我好想亲他，却一年都没敢啊。真的？对啊。
就是看到新闻说如果轻的话会有问题。对，我平常接诊的妈妈们中间也是引起了特别大的恐慌。是啊，是在国外说有一个小女孩，她的那个身上都溃疡了，然后好多地方都溃疡的特别严重，结果说这是怎么回事呢？后来查来查去，就是说是有别人亲吻了她。你就看了这个？我就看了，而且我看了 N 多次，因为有很多人都以爱的方式发给我。哎，真的爸爸也没有亲？对啊，一岁之内都没有亲。啊，我们就忍着。那你可以亲屁屁什么的吧？对啊，就亲脚丫子。亲吻孩子真的会那么可怕吗？是有一些情况我们不允许亲孩子，比如我身体有一些问题，那么亲孩子的话也要避开这些敏感区，也就是说我们孩子比较容易感染的啊，颌面部比较容易感染，就是口鼻。那么你避开口鼻处亲孩子，然后在亲孩子之前做好必要的这种卫生措施，比如好好洗手，或者甚至你觉得不行的，我们用淡盐水漱漱口，然后再去亲孩子的避开口鼻这个位置，完全没问题啊。哦，亲亲脑门啊，亲亲小鼻 子，对对，碰碰鼻子尖，然后亲亲耳朵，嗯，啊，亲亲小脸颊这儿都可以啊。拉肚子的能亲孩子吗？对，如果就是说你是因为这种病毒感染或者细菌感染引起来的腹泻，那么这个时候我不建议了，就，那就是说我真的就是。哎，好像消化不良，吃的东西不好消化了，大便有点稀，这个其实没关系的啊。包括我们现在口腔有感染，常见的就是我们有一些口腔溃疡、口腔疱疹，还有这种牙齿，对吧？牙周疾病，牙周也是一种细菌感染引起来的牙周疾病，这个都不允许去亲吻孩子。有一个妈妈问，爱化浓妆的人，爱化浓妆的妈妈或者所谓妈妈的同事，经常喜欢亲吻小孩，这个有问题吗？其实我觉得这个网友妈妈给大家提的这个醒特别好啊，确实是，就是我们比如有些化妆品里边有一些药物的成分，有一些化学品的成分，甚至还有一些少量的激素的成分，重金属的成分。对，那么你这样的话再去跟孩子密切接触，可以让孩子直接吸收的，所以一定要妈妈回家一定要好好洗完了脸再去跟我们孩子密切接触。刚才专家其实说了，任何事情不要矫枉过正啊，开口去离得远一点。但是问题来了，接下来是要对倩倩提问啊。我们生活中总是有一些特别过于激情的啊，像舅舅呀，什么那个我们的朋友，在你没有预防的情况下就过来以后，哎呦，倩倩生孩子了，我要给你个大红包，特别是，然后呢啪就要抱起孩子亲。那我们要现场的模拟一下，我来看看你是阻挡这些人的。起来了！我的天哪，倩倩你终于生了孩子了！哎呀，恭喜老姨呀，恭喜！哎呦，这孩子的大夫吧，这孩子的啊，绝对不是姥姥，真年轻！我的天哪，倩倩你的孩子，来来来，别客气，别客气啊！咱买五百的不是回事。接过来抱一下。我能抱一下吗？这个啊，抱一下，抱一下，我特你会抱吗？我明舅舅怎么能不会抱孩子呢？来来来，注意脑袋，注意脑袋。我的天哪，哎呦，我的天哪，宝。分儿啊，又我又太招人喜欢了，舅舅是真想亲一口。那个，我们一般都亲脚手。啊，是吗？来，我先亲个脚跟手。来，舅舅再亲一口，再拿1000块钱，行不行？啊，宝贝。你们舅舅不破费了。啊，不破费了。啊，好嘞，好嘞，那舅舅明白什么意思了，舅舅告辞了，好吗？拜拜了，您嘞。在你的生活中有没有碰到这样特别激动的？没有，没有，没有，没有。好像大家都还比较好。你要怎么做出防范啊？对，就我可能就真的会说，我们都亲手，或者我们都亲个脚脚吧，或者就是比如来一个这个新的这个亲友啊什么的，可能我们生怕他会亲，或者他会是这样的，也许我会跟我先生聊一聊，哎，你最近知道那个帖子吗？就那个小孩被亲了之后就生病了。看我们节目这期的观众呢，我们要劝大家懂事儿啊，就是这就是一个所谓的规矩。咱不如就开一个微博话题，就叫做如何拒绝别人亲吻孩子这样一个双井剑的话题，到我们的那个拜托了妈妈的官方微博，对，您先关注以后，我们这条微博一发出来，您就转发发表您的意见和看法，同时评论，别忘了，而且还要点个赞。这样的话，我们就从里面选出三个人来，送给你3份静姐准备的大礼。我也找个小号去写一下去，真的，现在想起来挺烦的那种啊。是，聊了这么多啊，这个时候反正舅舅有点饿了，一饿的时候我就想起来一个咱们特别好的环节是什么呢？啊，我知道了，那就是宝宝为什么。最喜欢这个环节了，因为可以帮宝宝们来尝一尝什么样的辅食最好吃。欢迎您来到更适合中国宝宝体质的飞鹤奶粉的。今天这个环节叫什么名字呢？叫宝宝为什么？那为什么呢？今天跟我们一起来解决宝宝这个饮食大事的，还是我们的营养师王斌。欢迎王斌。Hello， 大家好，我是王斌。
孙倩姐姐今天要做一个什么样的辅食啊？我今天做的是这个叫三色虾仁小米粥。今天这道辅食它主要针对宝宝能够补一些什么样的微量元素吗？这种虾仁呢，它最主要是给宝宝补充蛋白质，可能是小虾米啊这种，因为它是连皮儿吃的，所以可能比较补钙。豆腐呢，它里面的钙含量会比较高，或者是它镁含量比较高，能够促进我们的钙吸收，这种呢是能够帮助宝宝强壮它的骨骼的。我了解。大家就觉得这个小米特别的有营养，王斌为什么这个小米这么有营养？第一呢，我就想说一下啊，是它的膳食纤维含量，相对来说呢，虽然高，但不会说影响到我们的肠胃消化，它是比较适中的一个量，但又比大米呢好处是它的 B 族呀，你看这黄色叶黄素呀，这些营养素含量都会高。好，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动手吧。好嘞，对，馋坏你们的弟弟我了。应该已经热了，可以倒油了，先把油倒进去。对，宝宝的肚子也叫得差不多了呢。我都听见了。对，我觉得现在孙倩姐特像妈妈，因为女人呐，一站在灶台前发出这种滋滋声才最像母亲。哇，好香啊！对呀，炒一下，煸出那个就是变颜色了。对，然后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我都已经闻到香味了。我们还得问问王斌哈，就是这道辅食，你觉得适合多大的宝宝吃呢？实际上我觉得就是倩姐的宝宝已经一岁多了，一岁两个月。对，然后呢，吃是完全没有问题。刚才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个虾呢，就大小块也比较适合一岁多的宝宝来吃。但是小宝宝呢，实际上六个月以后就可以吃。但前提是什么？我这里面所有食材我都添加过，孩子不过敏。那我就可以给他熬这道粥来吃。然后区别点是什么？第一，我的这个里面呢，就虾一定要切得比较小一点，肯定或者是像刚添加的时候宁可是虾泥，这种都是比较好的，避免好宝宝不好咀嚼嘛。大一点了，我慢慢加大就好了。是这样。那刚才倩倩也说哈，这一道辅食其实也很补钙的。那刚才王斌也说，这个虾呢，虽然这样做的话是主要补充蛋白质，但是那个虾皮里面也是可以补钙的。但说到补钙吧，我就包括我爸我妈都说，那虾皮是补钙，但是不容易吸收，最后变成钙皂了，是不是？对，它确实就钙皂，你是知道它是怎么生成的吗？它就是因为我们体内有脂肪酸，就像我刚才说，我的油里面可能有单不饱和脂肪酸、多不饱和脂肪酸，它是脂肪酸和我们的这种钙盐相遇结合了，就变成了钙皂。对，这种，然后这样呢，可能就会影响到钙的吸收，因为它就会被排出去。而我们正常的钙呢，它吸收是离子状态的。就为什么我们说有时候要补一些，就是如果你是需要补钙或者等等这些，你空腹的时候可能喝会比较好，因为它呢，这时候胃酸会比较强一点，这时候呢，钙它会被分解成离子状态，然后比较容易吸收，变成钙皂，就随着我们的便便排出去了。好了，它那个已经开火了，可以把小米放进去了。对，小米喽。刚刚说这个，如果要是补钙不恰当，出现的钙皂的问题，其实钙皂的问题就是宝宝补钙没补明白，最后影响宝宝的这个排便了，最后排便排不好啊，出现很多的这个那个肠道方面的问题。就是宝宝排便会很疼。有过吗？你们家宝宝？前两天就有啊。前两天就有。对呀、啊。怎么了？就是那个拉臭臭的时候，你就听他很愤怒在那的喊。生气了。对，就自己跟自己生气。后来终于成功的拉出了一个就是小球球，对，就像放羊的小孩儿，羊粪蛋是吧？对，因为你可能不需要补钙，然后这时候多余的钙呢，它只能通过这种方式排出去。好可怜的孩子。对，我觉得一种是说补钙补多了，还有一种就是钙是吃进去了，但是没有吸收。对，所以我觉得这个补钙又没有吸收，真的是一个难题哈。那如果这样怎么办呢？哎呦，我跟你说。在咱们拜托了妈妈当了这么长时间的舅舅哈，我特别有发言权这点儿。因为什么呢？孩子其实像刚刚王斌老师说的一样，其实他只要是好好喝好了母乳，健康的母乳或者健康的配方奶粉的话，就没问题。我们老提倡的一种元素叫什么 OPO， 对不对？我们非喝星非凡的奶粉里面就有特别好的 OPO 成分，您来解释一下什么是 OPO？ 对啊 ，OPO 就是可以促进宝宝的肠道健康，就是防止这种钙皂的现象的产生。哎，我们可以接锅了哈，看那个锅盖里面。哇，好香啊，看起来好诱人呐。对啊，然后再加上这个，对。三色嘛，对，这个红椒里面就是特别好的维 C 成分，我每次来都强调。对，我们先下一些这个豆腐，这个豆腐大概要煮多长时间比较好？实际上我们这里就是让它入个味儿，然后让它保持这个软的这个口感。是，所以说它一咕嘟，然后一两分钟就可以了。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放第二个，应该是放先放红椒吧，应该是。
放，然后红椒呢，因为稍微煮软一点嘛，所以稍微放进去，然后就可以稍微煮一两分钟，关火。香菜是关火以后再放，对，香芹，香芹。像香芹这类的比较调味性质的青菜的话，不要让它太熟，它丧失营养成分的同时，好味儿也没了，特别棒，撒在上面。而且呢，你看倩姐特别有心，她拿来的是叶儿。对，叶儿它更香，而且营养密度也会更高。作为营养师，我特别愿意提营养密度这个词儿。但是我这里面还想强调，就很多家长觉得，哎呀，粥，你看就是五彩斑斓，而且特别好吸收，多给宝宝做吧，主食都用粥来代替，不可以。它里面的营养密度还是低的，因为水分。只能是辅食。对，它只能是辅食，而且呢，就比如有粥的时候，我们一定要给它再添一点小馒头呀这种主食来吃，搭配着它这样的主食量才是够的。好的。那么现在就是好了之后，我们就关火，然后放我们的小香芹。撒在上面就好了，关火撒一些小香芹。哇，好酷啊！我已经端着这个碗在这等了好久了，排队。好好吃啊。好吃的。我觉得在这儿必须要掌声来谢谢我们的倩倩姐，跟我们烹调了一道好吃的辅食。谢谢倩倩姐。像你们家宝宝一定很幸福，尤其这期节目做完以后，我估计哈，首先要圈很多的妈妈粉给倩姐。对，会有很多的人倩倩。但是呢，我们现在马上要一起来一个人，他是谁呢？是的，这个人的呢，是帮助我们特别棒的一件事情，那就是更加适合中国宝宝体质的飞鹤奶粉，和我们一起来进行到的守护官。那今天要来守护官李英主任的呢是宝宝们，我们来通过大屏幕看看宝宝们有什么问题。便便不通，身材走样，腰都不见了，一直放屁屁，拉肚子臭臭的，真丢人。晚上睡不好，白天肚子疼，吃饭也不香，妈妈，我是不是肚子里有虫子？好像肚子里有魔鬼呀，到底怎么办才好？哎呦，可爱极了。我们哪儿找的这么可爱呀？不演戏啊，这些。你有烦恼吗？在这个部分，宝宝。天哪，我们全家一直就是从他出生到现在，每天就研究臭臭，是我们家特别大的一个重任。你这么说，妈妈都是催屎员，你知道吗？你会拍吗？会拍啊，我们会互相交流啊，这个颜色呀、形状啊。你现在小孩12个月，他有什么问题吗？平常？前两天就我在家里就听他在外面生气，自己跟自己发脾气。我妈说好像终于拉了，我研究了一下，就那小羊很大一点儿。一听你说你宝宝生气那样子，可能就跟刚才视频里那些宝宝那样子有点像。我就问一下李主任，您觉得刚才视频里那些宝宝他们到底是怎么了？对，刚才我们小片里边那些孩子们，那么共同的一个症状就是便秘。便秘。对，您能一下就断定他们便秘？那么其实便秘呢，我们是有一定的表现的，孩子啊。那么第一个就是说，便秘的孩子的话，大便特别干。对。那么当这个特别干的大便积在孩子这个肛门附近的时候，那么越是越到快排出来的时候，他对直肠的压迫是越大的，拉得慌，所以他越痛苦。所以孩子呢，第一个表现就是痛苦，排便痛苦。第二个，排出来的便便啊，干。就是刚才孙倩说的，像那个小羊粪蛋儿一样，羊屎蛋儿一样，一个球一个球。有的时候你会在小马桶里，他一拉那大便，咣当一声，当啷一声，都能听出来声。特别干。对，还有一个，对，再有一个表现就是孩子在他的排便时间是长的，也就是说一般我们正常的孩子啊，可以一次呢，一天呢，每天有正常至少有一次大便，那么这样便秘的孩子他至少超过3天以上甚至更长的时间没有大便，急死人了。这么点的小孩引起便秘的几个主要原因，我个人觉得是不是因为吃水果和蔬菜太少了。然后还有简单的，像我妈就会给俩字儿上火。对，其实基础就是孩子肠道太弱了。那么他其实会在这一个阶段他会出现稀便，下一个阶段呢，大便又开始干了，所以他的肠道基础是特别弱的，他是在逐步他是在逐步完善的一个过程。还有一个孩子本身肠道的原因，就是他这个时候肠道功能弱了，那么我们已经发现孩子大便有一点不正常了，不规律了，大便已经不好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分析一下他是什么原因，比如气候因素，我们给孩子穿的太多，那么太热，我们讲3岁以下的孩子都是内热的体质，为什么您说上火呢？这个火的话其实就是热，
那它本身就是内热的，它的肠道也是非常的热的。如果我们这个时候再不注意的话，它就特别容易出现这种便秘的问题。哎呀，所以你看，就是对于宝宝这个肠道的这个健康，有的时候我们觉得这样做对宝宝好，结果如果你这个观念是不正确的，反而造成了他可能会更加的便秘，或者是拉肚子，这个肠道的健康就更紊乱了。对，第三个就是说让他养成定时排便的习惯。我跟家长讲，我说你不要等孩子他要拉屎了再拉，这个时候可能他就憋回去了。宝宝什么时候可以去坐在那个马桶上自己去便便啊？一般的他自己主动的要到2-3岁，可是我建议我们孩子比如从1岁以后就要告诉他我们可以坐到马桶去，就是告诉他排便这个事儿到底应该去哪儿。怎么样告诉呢？他正在排便的时候告诉他，还是排便之前？你知道，因为这个问题，对，比如说我们吃完奶以后，孩子啊，吃完奶以后大概1个小时，比如吃完饭以后1个小时，这个时候觉得该尿了，啊，我们就告诉他，哎，咱们去坐一坐小马桶，有尿了。就是哪怕宝宝头几天他什么也排不出来也没关系，我们就坚持让他一到那个时候就去那儿坐一会儿。对，一定要让，要培养孩子这种定时排便的这个习惯。还有一个原因，好多的妈妈啊，他们配方奶喂养，就是说配方奶喂养的孩子是似乎是比别的比母乳喂养的更容易，我们担心这样的孩子出现便秘的。为什么？妈妈们啊，对，要注意一下奶粉冲调的比例。比如说你冲调的比例不合适，那么喂养的这个量不太合适的话，孩子也容易出现便秘，太浓了。对，所以李主任，我觉得关于孩子便秘这个事儿呢，不光是有刚才您说的这些误区，还有更多的误区。便秘误区一就是宝宝一天不拉就是便秘。我觉得一天不拉肯定是便秘。我也觉得，我也觉得，因为它不符合规律了。从时间上来判断，如果他吃的是一样的，对，对吧？正常的换的奶粉也不是刚换那天便秘，已经习惯一段时间了。我不知道，但是我不这么觉得，因为我有一个朋友，他的小孩就是2-3天拉，但是他发现孩子拉的时候很正常，他也不难受，然后拉出来那个便便呢也是正常的那种稀软的那种便便，所以他就觉得这不算便秘。我也同意他的，您觉得呢，女主任？那么其实就是便秘，它一个是大便的这个外观性状，我们讲，还有一个就是时间。那么绝对不是说孩子今天没拉就是便秘了，这个绝对不是。首先它时间的话，我们如果单从时间上来讲，我们觉得这个便秘的话是超过3天甚至3天以上孩子没排便，我们才怀疑有便秘的可能。对，3天以内的话并不能以时间为隔断标准来判断是否便秘。 对，为什么也不建议说你一天没排便就特别恐慌是不是便秘，就如果要给孩子吃药啊，采取各种措施抱着孩子冲医院，这绝对不建议的。其实就是我们小孩子给他一个时间段啊，让他自己去成熟和完善，然后我们再去观察。相信孩子自己自身的调节能力是很强的。真的便秘严重到一定程度的话，我们可以在孩子的腹部摸到这种像大便的这种分块。还有一个就是便秘厉害的孩子呢，甚至会出现肛裂的现象。知道吗？就是看到过。对，这很常见的，因为我们现在孩子吃的太精细了，那么便秘的情况非常的常见。就这样的孩子啊，肛裂它特点就是说，不管是孩子大便是成型的也还是糊状的便，那么它在大便的表面会有一丝儿这样的血丝出来。我的天哪，对，好可怜啊，会很新鲜的血丝出来。你想孩子多痛苦，这个就是因为便秘引起来的孩子肠黏膜的损伤，引起来肛周黏膜的损伤，肛裂。那我们来看看第二个误区哈，第二个误区就是香蕉可以治疗便秘。肯定是啊，这个我们原来一直以为是可以的啊，不是吗？但是我一般都觉得是可以的。这个是一个特别大的误区。对呀，其实呢，我经常就是在门诊去看这个孩子大便不太好便秘的，我就问家长，我说那么最近你们常吃的水果是什么呀？真的很多的妈妈们都有这样一个误区，就是孩子觉得这最近大便拉得太干了，多给吃香蕉。那你就会发现越这样的话孩子大便越不好拉。那么其实我告诉大家有这么样一个道理啊，因为香蕉你看我们一般的都是这种，它因为它成熟以后很难保存的，其实在不成熟的这个香蕉里边的话含有大量的这个鞣酸，这个鞣酸也就是这样，你看我们比如这个香蕉啊，那你把它断面切开以后它是不是慢慢要变黄色？对，那这个其实就是它含有这种鞣酸的成分，这个鞣酸呢它是具有非常强烈的收敛作用的。
也就是说它吃进去以后，它会收敛食物里边的水分，收敛这种啊肠道里的水分，就会对对，就会让这个啊食物的残渣特别的密集。那不是适得其反了吗？对啊。再有，其实香蕉这个水果的话呢，其实虽然它营养很丰富，可是我们完全可以选择其他很多的比它更加还有丰富的这种膳食纤维的水果。我觉得任何东西都是要均衡嘛。对，因为就是说我们讲孩子吃东西的话，两个字，一个是粗，一个是杂。嗯。那么如果说我们小孩子吃的比较粗，包括颗粒粗，包括品种啊，也是要粗一些，加工不要太细。那么第一个粗，第二个就是杂，杂的话讲的品种要够多。嗯。那么所以比如说我们说不能够，你说我们吃哪种水果能让孩子避免孩子便秘吗？其实很难说的。那么你一定要让孩子呢什么都要吃，每天呢吃足够的品种，而且这些品种的话呢，既符合我们的膳食金字塔的原则，还有一个原则，必须要少加工。对，一定要粗加工的，避免精细加工，这样的话才是一个膳食合理的问题。我有一个问题啊，就像我们家宝宝前两天这个便秘啊，那么我今后应该怎么样预防他不再出现这样的问题呢？对，我分析啊，你家宝宝出问题，第一个最有可能原因就是吃的不对，所以预防便秘第一个就得在孩子饮食上下功夫。那么你一定知道孩子什么年龄段了，他吃的那个颗粒的粗细应该是什么样的，所以切忌啊，忌讳的忌，太精细，特别是蛋白质如果还太多，高精细、高加工、高蛋白、高热量的东西，肯定是导致孩子便秘的元凶。可是我妈就跟我较劲了，她说她虽然长了这个八颗小牙，但是她没有大牙，她不能咀嚼，所以我妈一定要弄得很细很细。那这个是问题，这个真是问题。所以讲孩子吃，第一个要粗，这个粗的话呢，就是加工要粗啊，不要太精细加工，还有一个颗粒要粗，当然这个颗粒要适合孩子年龄，适合他的咀嚼和吞咽能力的发育，这个粗。第二个要杂，吃的要杂，杂就是品种要多，比如一岁多的孩子，我觉得像主食我们不要太单一了，要选择这些有谷物啊、粗粮啊这些杂粮，那谷物要给他吃一点了。还有就是说他的这个杂的话还体现在菜，那么菜就是要一定要含有纤维比较粗的这种粗纤维的菜，切忌加工特别细。刚才说的都是吃的方面，那其他方面呢？比如我听说让宝宝经常运动，比如蹦蹦跳跳的，对他这个缓解预防便秘有好处。一定要加强孩子的训练，根据孩子的年龄，比如我们讲大运动，三翻六坐八爬，然后呢被动运动，他自己不动我们还要让他动呢，多做做下肢的被动活动，大了以后多让他去跑一跑、跳一跳啊，双脚跳这样的都可以促进孩子的这种肠蠕动，预防便秘。你现在不是在三亚很多时间吗？他都做哪些运动的在三亚？哇，那就太多了，游泳，每天下午都会去下水游泳，然后对，然后去沙滩边上去玩沙子，沙堡，对对对，对，它是破坏沙堡，现在还不会堆啊。然后对，还有就是满地爬，到处爬，然后自个儿学走路等等这些。有没有觉得他每天做完运动时候睡得都会好了？晚上回去，对，我们就真的发现这一点，尤其带他去公园，前两天带他去那个猴岛，就他看猴子也好紧张啊，然后自己还看节目也鼓掌，然后也运动，那天回来就睡得特别的好。其实运动真的很重要。对。那还有就是用开塞露可以吗？你觉得呢？我觉得不要吧，他宝宝会很难受啊。如果你宝宝三天都没有拉了，我们已经三天以上没有拉，这个时候你想，孩子肛门、小肛门那个局部其实非常痛苦的，我们这个时候完全可以用开塞露帮助孩子一下。对，当然你用的时候要注意一下，比如我们选择要孩子适合用的，因为它容量呢本身不是特别的多，有一点点就可以了。那么你给孩子用药的时候呢，那直肠给药你也不要进去太多，那么一点点啊，一厘米、两厘米这样就行。其实开塞露的成分它主要就是甘油，那么就是润滑，那么防止这个大便呢跟孩子这个小肠子的黏膜太磨擦太厉害了，让孩子太痛苦，那排便恐惧，所以它就起到润滑的这个，所以千万不要忌讳这个东西。那么我们可以，如果你不想用，我们还有别的方法，就是你可以戴一个手套，戴一个这种，我们可以有这种医用的这种手套，戴上以后把开塞露点到我们的手套食指，可以帮孩子刺激一下他的小肛门，揉一揉，揉一揉，这样一般对那种便秘不太厉害的孩子啊，稍微有一个排便的刺激，他就把大便拉出来了。有人不用开塞露，他觉得这是药，他会用那个肥皂，你知道吗？肥皂水，听说过，还有香油。
香油、润滑油都有过。我们不建议说用其他的，比如像肥皂，毕竟它是化工产品。那么在这个过程里边，第一给孩子用药的话，直肠给药吸收是非常快的。所以如果这个时候你再用了这些什么不合适的这些东西，化学产品呢、还有一些没有经过消毒的、不卫生的，对，没有不卫生的，没有经过消毒的这些食用油啊，各种的油都是没有经过消毒的，这种的话反倒会引起孩子肛门局部的这个严重的问题。感染特别逗，就是人啊，有的时候就是社会在发展，但是我们的知识储备不够，然后就会往回信，然后往回信说什么用这用那呢，就觉得特别好的小贴士。对，其实是真的物质匮乏。今天我们其实提了很多问题啊，但是倩倩我觉得她是个特别认真好学的人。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进入到一个环节，咱们一起来进行对答、所以接下来进入到我们的爱的么么哒。的么么哒环节，现在向我们挑战答题的就是我们的育儿挑战官孙倩。好的，倩倩姐，你准备好答题了吗？我准备好了。美素佳儿爱的么么哒，一共会有四道问题，每道题的答题时间为5秒，嘉宾每答对一道问题会获得一个飞吻，每个飞吻可以兑换由京东母婴提供的100元京东一卡，如果全部答对会有额外的惊喜，最后根据每位挑战官的答题情况获得相应称号。另外本期会有一道育儿助力题，如果嘉宾答对了育儿助力题，就会获得由美素佳儿提供的丰厚大礼包哦。好的，那么请听第一题。夏天宝宝长了很多的痱子，脖子红了一大片，可以给他涂痱子粉吗？ A 可以， B 不可以，请作答。这个问题我们家探讨过很多次，我妈认为是 A 应该涂，我认为 B 不应该涂，所以有没有 C？ 没有 C， 所以选听妈妈的还是你的啊？选听自己的。为什么呢？为什么不可以呢？因为他那个夏天已经出了很多的汗了，如果你给他涂了痱子粉，其实是就是会和成泥，而且他会很蛰他，就会很不舒服、感受不好。对，我觉得就是最好是他凉快一点，或者那个已经没有那么热的时候预防用，可能还可以。哎呦，姑姑，您的脑回路是正确的哟。好的，各位，那给大家再补充一点，那就是痱子粉是预防大于治疗的。要是已经得了，就别擦痱子粉，没用啦。真的呀？是的。好的，各位，鼓掌，么么哒。接下来请到下一题。下列哪项属于小儿推拿手法操作时的常用介质呢？ A 热水， B 蛋清，请作答了您嘞。热水我没有使用过，但我听我爷爷说，在他小的时候曾经用蛋清揉过肚子，揉黑了就拉臭臭了。那么选我爷爷这个吧。选蛋清是吗？我想起一首歌，我爷爷小的时候常用蛋清荼毒呢。好，各位，这道问题呢我们的倩倩姐的确回答正确了，掌声恭喜一下。哇，感谢我爷爷。顾名思义，我们来说一下，宝宝的幼嫩肌肤呢需要一个非常容易推的这么样的一种介质、如果要是水的话，说实话涂上去的一刻还行，马上就干掉了、所以蛋清是最好的按摩的介质、恭喜孙倩。接下来请听下一题喽。治疗宝宝乳牙散咬合的最佳时间是 A 3到4岁， B 5到7岁，请您作答。那就找的那个快的那个。A 3到4岁是吗？为什么？原因是因为要早点吗？原因是我也不太懂，我就觉得越早越好。OK， 好的，各位要在这里恭喜一下孙倩，她蒙都蒙对了，各位。的确是，所有宝宝出现的问题，咱们都得早发现早治疗，对不对？所以说，当妈妈千万不要晚一步。好的，各位，接下来就进入到我们的美素佳儿的育儿助力题了。回答正确这道问题，您就会获得我们美素佳儿向您提供的育儿大礼包。接下来请听题。美素佳儿助力题，配方奶中的哪种蛋白质更利于宝宝的吸收呢？ A 小分子蛋白， B 大分子蛋白，请作答。小分子蛋白。A, 为什么？小的东西大的好了，好吸收嘛。因为分子小更容易吸收。对，不用多做解释了，这个问题简直是白给的分啊。宝宝从母奶转到配方奶后，很多妈妈都会非常关心配方奶的成分，配方奶中的小分子蛋白更容易被宝宝消化吸收，降低宝宝便秘的发生率。另外，妈妈们选择鲜奶到罐装一次完成的配方奶，可以更好地保留可利用的氨基酸，从而蛋白质的营养价值更高哦。
恭喜我们的孙倩姐姐回答正确全部的四道问题，她获得了京东母婴提供的800元的京东一卡，除此以外还有我们美素佳儿提供的育儿大礼包，掌声再次恭喜！谢谢谢谢，好开心啊，我是一个合格的妈妈了。恭喜孙倩，刚刚四道问题全都回答正确了，所以就得了我们的双倍的奖励，也就是由我们的京东母婴提供的价值800元的京东一卡。哇，还有买东西啊！对，我们的育儿助力题是我们的美素佳儿提供的啊，我们的美素佳儿还要送给你育儿的大礼包，太好了！哎，难怪孙倩都会答对，因为孙倩经常来我们拜托了妈妈节目。那她在妈妈里面真的就是别说在演员里面了，就是在妈妈里面也是那种特别认真。负责的特别好，对，我每次看到别人，我都觉得他们应该站到这个位置来，特别用心的好妈妈。对，你有订我们那个拜托了妈妈微信号吗？当然有啊，我一定要。如果你对孩子的哪个部分去更有兴趣，因为节目可能没办法承载那么多，然后给你个任务，你也多给那个新手妈妈推荐拜托了妈妈的微信号。在我怀孕的时候，我就开始加入了这个，就是拜托了妈妈的公众号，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除了我还有我们全家都在学习，所以如果说现在这个妈妈做到这个有个80分的成绩的话，应该这个都归功于学习了这个拜托了妈妈里的很多的知识。对，所以就是如何做一个自信从容的妈妈，我觉得就是多学习，多增长知识。现在要拿出您的手机来搜索拜托了妈妈微信公众号，关注我们的公众号，包括今天李英李主任，特别感谢您，今天李主任跟我们讲的关于孩子便秘方面的这些知识，如果您关注我们公众号回复便秘这两个字，您也可以看到我们的精华帖，收获很多关于这方面的信息。来预告一下我们节目时间吧，好不好？是的，各位，我们的节目呢在每周四晚的21:25在山东卫视为大家倾情奉献。谢谢，那我们最后一起来拍一张照片，这是我们的口号，就是做妈妈很 OK。感谢新浪微博、腾讯视频、爱奇艺、优酷、搜狐视频、乐视、PPTV、风行网、第一视频、好图视频、闪电新闻、齐鲁网等媒体的大力支持。